拿个手机在那边直播，我因为哦，我怕浪费社会资源哦，所以我在车上没有下车。警察啥拢搞啊？你都根本没浪费社会资源。别人标政府的案子就是财团，就是勾结哦。别人拿政府的标案就是网军，就是阴谋论。按、啊、你自己标案呢？你自己标案就是正当的，就是正大光明，符合法规哦，还700万。各位勾芡混，你跟我讲啦。他嘴我说这是我的事情，我哪里讲错了？我讲他，你都讲错啊！哎呦，馆长在误导群众哦，我连别人误导啊！呸！要吃垃圾呢？你讲话有够垃圾的呢？你做 YouTube 你就是哦，我是为了踢爆，我是为了正义，我好棒棒，我好厉害啊！兄弟姐妹啊，水很深啊，很阴谋啊！加入会员，哥就问一下哦，恁爸是亲像你跟政府签约哟？我赚政府的钱哟。像这些垃圾的，你骂我，啊，我回你是我蹭你热度啊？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勾二做的是正义，啊，陈义伟做的是不正义，所以陈义伟不代表勾二，嗯啊，大家都这样就好啊。我台南办会，你们递一个面具去，说我蝙蝠侠啦。勾二跟我做直播的时候，曾经跟馆长讲一句说，如果他面具被掀了，就要去选民意代表。如果有人把我面具掀了，那我就出来选民意代表。啊，你赶快选啦、啊、你现在面具被掀了吗？你怎么不选？有没有？啊，规工你讲嘛，伊无想要行。啊，规工对啊，老代志。你跟年轻人怎么样是你的事啦、啊。我也没有挺年轻人啦，我在那边特别注重。但是年轻人呢，他不是很早就要说他不会去这件事情，什么谁出来瞧算了，他没有要理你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你为什么又说、啊、我一定要去，我一定要去？哦，然后让一大堆记者、一大堆警察在那边啊，我很不想红啦、啊。我帮你讲嘛，虽然我不想红，虽然年轻人也说不去，但是我要去嘛。去让很多新闻记者，让很多的警察在那边疲于奔命，因为我要流量，我要红嘛、哦，我好矛盾哦，你到底是要红还是不要红啊？啊，去了也不下车，啊，在车上假哭，假哭假怪，开一下车门走下来，欸、叫小龙唔敢，哎、欸，恁爸当初坐轮椅呢？恁爸叫下来呢？我拿个手机在那边直播，我因为哦，我怕浪费社会资源。哦，所以我在车上没有下车。警察啥都搞，你都根本没浪费社会资源。别人标政府的案子就是财团，就是勾结。哦，别人拿政府的标案就是网军，就是阴谋论。按、啊、你自己标案呢？你自己标案就是正当的，就是正大光明，符合法规。哦，还700万？哎、欸，我也没有这么好赚呢。馆长从来没标过政府的案子呢，700万呢，跟现在一样嘛。你喜欢骂馆长？你就骂，你喜欢做影片都可以。我讲你一下，你就说我在误导群众哦，我好乱哦。谁先讲谁的啊？啊，你都没误导，你讲的都、就是哦，你就是神，你讲的都是对的，我们就要欣然接受。我嘴回去，你就说我们在误导观众。你说要弄法律，人家银针律师出来跟你嘴法律，你就说人家是新北律师，没什么本事才去做 YouTube， 我会很混乱的。那你勾二做 YouTube 是不是也没有本事啊？呸！要吃垃圾呢？你讲话有够垃圾的呢！你做 YouTube， 你就是哦，我是为了踢爆，我是为了正义，我好棒棒，我好厉害啊！兄弟姐妹啊，水很深啊，很阴谋啊！加入会员，讲袂赢人，有人讲哦，别紧啊，我要挖哦，挖下去会很痛。人一个查某囡仔，你要给人挖到位，你是信你是安那？你是性骚扰哦！各位勾芡混，你跟我讲啦，他嘴我。我说这是我的事情，我哪里讲错了啊？我讲他啊，你都讲错啊！哎呦，馆长在误导群众哦，我连别人误导啊！你讲要跨花合约，我很干啊，莫名其妙。意思就是讲，我今仔迄一期郭台铭有多险恶啊？你郭台铭要给我看你富士康的合约啊，不然我要继续拍。你今仔是什么东西呀、啊？要跨公司的合约？哥，借问一下哦，恁爸是亲像你跟政府签约哟？我赚政府的钱哟，像这些垃圾哟，啊，你要摕你的合约书当看无？你骂我？啊！我回你是我蹭你热度啊！你起码得啥？你知道标准你知道？不要脸啦、啊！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勾二做的是正义，啊，陈义伟做的是不正义，所以陈义伟不代表勾二。嗯啊，大家都这样就好啊！我台南办会，你们递一个面具去，说我蝙蝠侠啦，敢做不敢认嘛？